凌波仙子是什么花？凌波仙子是水仙花，位列中国十大名花之一，在中国已有1000多年栽培历史，被誉为花中仙子。传说有一位漂亮的女孩，东海龙王看上了她，并想娶她为妻，因其至死不屈而被困禁在莲花中，最后女孩变为了水仙花，后人将水仙花称为凌波仙子。水仙花以福建漳州的最负盛名，因水仙花只用清水供养，而不需土壤来培植，其根如银丝，纤尘不染，其叶碧绿葱翠传神，其花有如金盏银台，高雅绝俗，婀娜多姿，清秀美丽，洁白可爱，清香馥郁。这珍贵的花卉早已走遍大江南北，远渡重洋，久负盛名，誉满全球。